结婚之后才发现，婚姻里最大的矛盾不是钱，不是孩子，而是冷气。觉得开到26度刚刚好，凉爽又舒服。结果我家那位非要调到16度、17度，我在床上冻得像咸鱼一样瑟瑟发抖，他还在那儿说冷熟吗？这样才舒服。我心里吐槽，这不是舒服，这是冰箱速冻模式吧？最近马来西亚半夜是不是特别冷？不开空调我都觉得凉，长袖睡衣得穿身上，脚凉的跟冰块似的。我都怀疑我不是在马来西亚热带国家，简直像穿越回北京的深秋，冻得直打哆嗦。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家空调都开到几度啊？是不是也天天为冷气大战吵架呢？我看啊，在马来西亚婚姻里最难磨合的不是三观，而是空调遥控器。我是小季，带你看真实的马来西亚。